如果你眼距宽，眼下垂，睁眼依旧无神，今天一步到位，还你一双三倍大眼。姐妹们都跟我学，第一步骨相修眼，一步消肿，蘸取深色，贴着睫毛根部横向晕染，加深眼尾和眼头三角区，着重加深，更深邃有神哦。加深下眼点。第二步，皮相调眼，大眼速成。双眼皮的头贴在我们眼睛褶皱下方，慢慢往上贴。眼球上方的位置是盖在褶皱中间的，后半段往上面拉，整个走势是一个三角形，往上面带，余粉带过下眼睛的部分，顺着下眼头方向画一个小三角，下眼头拉一根线衔接，扒开眼头填补空白，带一下内眼线，散粉沿上扬眼线清扫，贴着你的眼角部分，眼尾与眉毛的链接确定眼尾的弧度，画出一条定位线，眼球外侧与上一条线连接形成三角形，将小三角填充完整。第三步，加深睫毛，粉围拉满，假睫毛部分先确定中间位置，后半段睫毛紧贴眼线，与眼线方向一致上扬，再用睫毛膏延长，搞定。学会了这个眼妆，妥妥的纯颜辣妹了。